欢迎大家来到 My Smart ABC 的 Sing With Me。 你现在可以一边听歌一边唱歌仔，操作很简单，你在这里 click Smart Speaking。 好了，右边就会出现一个视窗，只需要按允许、记忆，然后按关闭。好了，再按 Next。 准备好按 Record 开始录音啦。 Ready, Set, Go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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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啦，唱完之后呢就按 stop， 你嘅作品呢就会储存咗喺伺服器里面，而按 play 就可以听返你嘅录音。最后谨记要 submit 喎，之后就可以提交你嘅作品㗎啦。按 submit 之前你可以无限次录音，但伺服器只会储存最后一次嘅录音㗎啫。好啦，我而家去唱歌啦，拜拜。